们2019年的最后一个周末了。我想我们在一起度过了春夏秋冬的每个周末。很高兴的是我们非常开心顺利的风调雨顺走过了一年。那么我更祝愿大家以新的姿态新的笑容敞开你的怀抱迎接2020年的到来。大家掌声响起来。
做你的儿女，我没有做梦。
见着了。我走走去，好了，我感觉到天快快天快。Thank you.